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小杜老师。我们今天一起来看图猜成语。首先，我们来公布一下上期猜的成语的答案。上期我们猜的成语的图片是这个图该怎么解呢？首先，我们看图上两个字，一个是国，一个是城，但是它们都是倒着的，倾倒，对吧？我们就想到倾覆，它就是颠倒的意思啊。所以说，我们就想到了这个倾国倾城这个成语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这个倾国倾城这个成语外面真的是非常的常见了。这个倾就表示倾覆，然后城呢就是国的意思啊。它原本指因为女色而亡国，后来用来形容那女子呢容貌非常的美丽，对吧？倾国倾城之貌。那么这个成语大家应该都猜到了吧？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猜的成语是什么呢？今天要猜的成语的图片也比较有意思，大家看一下这个，这是一个什么成语呢？给大家5秒钟的时间进行思考。5、4、3、2、1。时间到。首先大家看这是什么？是个山。这儿是什么？这其实是水啊。那它们代表一个什么成语呢？大家如果分析出答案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出来。如果你没有猜到也没有关系啊，下个视频我会公布答案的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